大家好，欢迎收看12月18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方家伟。卓溪乡古峰国小宿舍建物已经有30年之久，整个内外部都老旧不堪，没有教师敢住。学校108年申请了修缮作业，109年获得了国教署补助460万元的经费，改善屋顶、内装、电器用品和盥洗室，而整个修缮工程终于在12月完工了。古峰国小宿舍建物已经高达30多年，整个内外部老旧不堪，没有教师敢住。学校108年申请修缮，109年获得国教署补助460万元，改善了屋顶、内装、电器用品以及盥洗室。整个修缮工程终于在12月完工。之前我们都戏称叫20古堡，嫌恶是设施太多，保古峰 国小的老师城堡用了460万。那谢谢县长，也谢谢检议员跟立法委员高金素美，在立法院的教育文化委员会帮我们发声啊。一大进修缮完工的宿舍，全白墙壁加上工业风的桌子以及沙发，看起来就非常舒适。这是古峰国小的教师宿舍，每一间宿舍都有两间房间提供给教师，并且也有卫浴设备以及厨房。那也就是1月1号，我们老师就会搬进去了。那里面设备一应俱全，那从那个客厅到房间到卫浴设备电器所有都有。教师宿舍的修缮落实偏乡教育的居住正义，营造让学生欢心、老师安心、家长放心的教育环境，让偏乡地区老师在友善的居住环境下能够稳定教学。记者高双双，卓溪乡采访报道。